Hello，家人们早安。今天是2月6号星期天，那现在应该是早上差不多9点半左右。我今天起来之后，嘴巴好像感觉有开比较多了。那我现在做一下动作，OK。这边还是还没有，那嘴巴更干燥了。好，然后另外一个我在讲说，我昨天在教大家说按压这一边的，但是我们记得这边也要同时按压，不然到时候一边高一边低。好，我们继续刚刚的哈。就是，我在做那个，我们在做这边的按摩的时候，记得呢，做完这边呢，可以放一些滋润油上去吧，这样比较不会太干燥，然后刮不到。然后呢，我们记得做完这边脸，也要做这边。虽然这边现在是可以活动的，但是呢，如果我们这一边不做的话，到时候两边会不对称，因为我们做过，女生做过 facial 的就知道，你一定要两边对称。所以等你完全恢复的时候，你的这一张脸还是对称的，不会说到时候这边下垂了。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做这个动作除了帮助我们的脸部活化它的这个细胞之外，让它的 muscle 不会沉睡不会退化，那另外一个就是有帮助修复我们拉伸的这个动作，所以不管男生女生都可以这样做哈。记得这边面瘫的这边要做，这边也一定要跟着一起做，不要忘了只做一边。这是我提醒大家了，因为我昨天突然忘记讲这句话，然后还是每天要做这样的动作。那我现在发现我今天有一个进步就是，我这边皱眉，我这边可以跟着皱了，which is good，已经慢慢在修复了。可是眨眼还是没有什么力气，但是提眉这里 OK 了。呜一一，这边还是不行啊，hello hello。哈哈了，哦哦，还是跑到左边去。然后我有发现我在看自己回去看视频的时候，有一些视频拍的那个是用，可能是他没有 mirror，也就是说我这样子这边是左边，这边是右边，但是我在看视频的时候它反过来了，所以如果你们会觉得很奇怪，就是动的那一边是可以动的，那边是左边，然后不动那边是右边，哈，只是在提醒大家，它不是说一下这边一下这边，而是固定就是那一边损伤的，就是一边而已，通常都是一边损伤。那还有一个就是我昨天忘记跟大家分享，就是怎么样子分辨，就不要自己太紧张，怎么样分辨？当然就是说你有这样的症状，一定要赶快就医，但是怎么样分辨中风跟这个面部颜面神经瘫痪的问题的话，就是当我们在抬这个眉的时候，那因为现在我们知道，如果说你是正常的话，如果你仰个抬眉，你一定会看到你的抬头纹三条，两条到三条。那好，那我现在抬呢都没有看到抬头纹，因为这边它没有 muscle，它没有上去好。如果我们上这样子，我们会看到这个抬头纹就会出现。那他们讲说中风的话，就是说下面这边呢会影响到，但是眉上面不会影响到。所以如果你是中风的现象，有这种面瘫，因为中风也会造成面瘫这个问题。那如果你是你抬头抬眉的话，你还看到你的纹路，然后可是你又面瘫，然后有伴随着这个手脚不听使唤，讲话不清楚，就像我现在这样讲话不清楚，好像大嘴大舌头那种感觉哈。那你就
那种的现象就是中风。那像我这种的话是抬头纹看不到，就是它整个影响了上面中部跟下面，就是整个这边都影响到，这种就是属于神经的颜面神经的瘫痪受损害。所以大家可以用这样的两个去分辨，这是最快的。那不管怎样就是赶快要去医院，好，然后去就是看怎么样子 让那个医生去判断。那我现在呢今天就是等一下准备要再去针灸之后我再会再录一个视频看看。那我发现我今天现在讲话跟昨天嘴巴有张得比较大了，好，就比较大了，那会有更多的进步。那我会一直 update 大家，谢谢家人为我祷告，谢谢家人的鼓励。